花前月下过吗？反正一起牵过手、逛过街嘛。后来他怎么跟你提的分手呢？还不是他过来勾引他的。从头到尾，你看我找过他吗？他都说不喜欢你了，你怎么还好意思站在这里啊？他要不喜欢我，他把你踹了跟我在一起干嘛呢？他刚刚都说了，是因为气我，所以说你只是他的一个利用道具，你连备胎都算不上。我备胎，你牛，把你甩了跟我在一起。说话呀你！你们俩都别吵了。渣男利用干妹妹引女友争风吃醋，不料干妹妹却暗生情愫，伪上位处处针对嫂嫂，害得嫂嫂在婆家混不下去，还多次登上门丢老鼠，辱骂嫂嫂是第三者，逼得嫂嫂上节目求放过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这刚一开始还没上台，渣男小磊便抛出了渣言渣语，说自己太幸福了不是太苦太难了。一个是他爱的妹子，另一个是爱他的妹子，无论他选了哪一个，都会心生后悔，觉得被抛弃的那个才是最好的。当我靠近左边，看见右边的女孩高高在上，我觉得她才是我最爱的。而当我走上右边，我又觉得左边的女孩更加适合我。我就在两个女孩之间左右徘徊。那你就原地爆炸吧，就离谱！明明就是脚踏两条船，还非得说的这么冠冕堂皇，你这怕不是何书桓附体吧？我不是天下唯一一个为2个女人动心的男人吗？小磊一上台便解释道，现在的他想清楚了，他选择跟自己爱的妹子小叶在一起，可小叶偏偏心眼小，经常吃他干妹妹小云的醋。那个女孩呢，她是我妈妈的一个干女儿，从小到大的话，家里面人就是觉得这个女孩呢会成为我的老婆，但是因为她的出现，打破了家里面人呢就是那种长期以来的想法。我也跟我妈妈讲得很清楚，我说我现在有女朋友，跟她是不可能的。这件事情的话，我也跟她讲了，也跟她解释过了。小叶辩驳道，他一开始也确实相信这些，认为就是个普通的好妹妹。可到后面，他渐渐发现，小磊跟他这个干妹妹的关系远不止小磊说的这么简单。那个干妹妹经常去小磊的学校，帮小磊打热水、洗衣服、干家务。她一个女孩子，我总不能在学校那么多男生面撵她走吧？我也跟她说了，我有女朋友了，你别再来找我了。后来呢？后来你怎么一脚把我踹了，跟他在一起了呢？小磊解释道，他之所以会跟小云在一起，还不都是小叶的错。本来他的家人就看不好小叶，都希望他能跟小云在一起，在一旁疯狂的撮合他俩，这就整得他压力山大呀。而小叶这个时候不仅不安慰，还到处添乱，动不动就冲他撒火发脾气，这才把他推得越来越远，一气之下跟小云在一起了。我没有把她当做女朋友，我只是为了气她。可能的话，我干妹妹觉得我某些地方就是让她感觉到我是喜欢她的，她把我当成男朋友了，各方面对我严加看管。我感觉的话，我跟她在一块的话，那就不是说是她男朋友一样，好像一只宠物一样，什么情况，什么事情都要听她的。然后后来的话，我就跟她说明了情况，我说，我心里面还是喜欢我现在的女朋友。我为如萍的事感到非常抱歉，但是我爱依萍。这后来吧，小叶被小磊的一片花心不是一片赤诚打动，答应跟小磊重新开始了。然后这干妹妹看到这儿，那心里是相当不是滋味啊！你这个坏女人，老天会收拾你的，你会遭到报应的。他的那个妹妹跟疯了一样，天天跑到我家，在我家那个门上用红色的笔说我是贱人，还说我抢了她男朋友，甚至天天往我家门口丢死老鼠。这件事儿对小叶造成了很大的负面影响，不知情的街坊邻里看到这，都以为小叶在外勾三搭四，在背后对小叶指指点点。小叶当时也很苦恼去找小磊帮忙，希望小磊能跟小云说清楚，不要再来骚扰他。可是小磊却对此置之不理。你说她一个女孩的话，我总不能打她骂她吧？后来那个干妹妹小云见此就越发的肆意妄为，即便她现在已经跟小磊分了手，小云还是对她人肉攻击，还在网上发帖辱骂，说她是第三者啥的。这整的附近的媒婆现在都对她敬而远之，没一个敢给她说媒的，已经严重的影响了她的生活。所以她今天来就是想跟小云说清楚，不要再打扰她的生活。赵川老师听到这儿也就把干妹妹小云请了上来。结果这俩人一见面就撕起来了。这个是你的男朋友，不要脸啊！你才不要脸呢！就是你在中间插一杠子，知道吗？你这女人怎么这个样子？就是你。我跟他在一起都好好
什么东西啊？他说他不喜欢你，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他不喜欢你，怎么把你踹了跟我在一起呢？来，他说他是因为气我。过来。听不明白吗？这90年代的女生都这么凶猛吗？这接下来呀，就变成开头那样，小云骂小叶是第三者，小叶骂小云不如备胎，两人唇枪舌战，撕来撕去，而咱们的主人公小磊啊，却在一旁闷声看大戏，直到最后被主持人点名，他才似笑非笑劝了句：“你们俩都别吵了。”后来在两个人都冷静了下来后，咱们了解到，原来这个干妹妹小云啊，是小磊母亲闺蜜的女儿，她从小便喜欢串门过来缠着小磊玩，于是，在双方父母的心中，早就把这俩孩子看成一对了。那像他在你现在女朋友家干那些事儿，你跟你爸妈说了吗？没有跟我爸妈说，但是我妈的话是绝对支持他的。就是帮亲不帮理的类。明白了。也正是因为这个，小磊的母亲便对小叶处处刁难，而小云也是个无事生非的主，成天在小磊的母亲面前说小叶的坏话，这就整得小叶跟小磊的母亲婆媳关系越来越紧张。举个例子来说，有一回小磊的母亲生病住院，小叶好心前去关怀，却遭到了小磊母亲的羞辱。小磊母亲当着众人的面说他是第三者，是他拆散了小磊跟小云，气得小叶那是扭头就走，此后再也不见小磊妈了。为什么他妈不喜欢我？不都是因为你在他们面前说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吗？是你本来就那样，什么叫我说了呀？我们全家都不喜欢你。我本来哪样了？你说清楚，我本来哪样了？小叶吐槽道：“本来这婆婆不待见干妹妹按人身攻击，她都能为爱忍受，但这令她最伤心的就是连爱人小磊都与她对立。当时小磊的母亲第2次住院，小磊明知道自己母亲不待见，还非拉着小叶一起去。小叶的伤疤还没好呢，死活都不愿意去。但我没想到，他说你要是不去的话，那我们就分手。后来真的又把我踹了，又跟他跑到他那边跟他在一起了。就是一句话，恶心。”小磊解释道，他就是一时生气才做了这愚蠢的决定。当时他看见小叶特别无理取闹，连他妈妈住院都不去照料，而小云就特别贤惠，不仅在病床前照料母亲，还经常安慰处于失恋之中的他才鬼迷了心窍，又跟小云在一起了。当时我在想，他也喜欢我，要不跟他试一下吧。后来这真正成为情侣之后，小磊才发现他跟小云是真的不合适。小云性格太强势了，对他管控特别严。举个例子来说，有一回他的好哥们儿半夜给他打电话说自己失恋了，想让小磊出来喝酒解闷儿。可小云听到这儿，直接就把手机夺了去，把他的好哥们儿臭骂了一顿。神经病嘛，半夜喝醉酒了，然后给你打电话让你出去，我还不是担心你呢吗？也就因为这事儿，小磊又开始接触小叶的好，跟小云讲道理，赔礼道歉，然后就把小云给蹬了，想重新投到小叶的怀抱。但小叶早已今非昔比，不想再跟他俩纠缠，然后就变成现在这样。如果可以选择的话，你选择谁做女朋友，你就站到谁旁边去，别说了，行动。你凭什么站在旁边呢？我对你那么好，我到宿舍给你洗衣服，给你打水，你呢？你现在怎么这样对我呢？小云，我跟你说，我一直都是把你当妹妹的。姑娘回来，我也跟你道过歉了。来。这是一场好戏呀！涂磊老师认为，他们3个人的感情之所以这么错综复杂，就是因为小磊有道德问题。他跟小云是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他肯定能感受到小云对他的心意。可小磊明明知道自己不爱小云，却没有跟小云说清楚，反而一直吊着小云。一失恋一单身，便想让小云去补位。你摸着良心问问，如果没有这个女生的存在，你会不会跟她谈恋爱？其实你也会。我不想过多的去苛责你，因为你还年轻，在很多模糊的地带上，你不能像成年人一样，丁是丁，卯是卯，说清楚。但是今天，你必须说清楚。如果今天这个女人抽身离开，你在悲伤过度的过程当中，你会不会有答应家庭的条件，和她又走在一起？你不一定。你的眼神告诉我，不要做一个伪君子。后来，小磊见此也明确表示了，他深爱的只有小叶，对小云没有一点情意。他今天来只是希望能跟小叶破镜重圆，希望小叶能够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小云听到这儿仍不死心，他不相信小磊对他一点爱都没有，仍是在那儿苦苦挽留小磊。而3个人里头唯一清醒小叶看到这儿，表示自己来的目的已经达到了，是时候该说永别了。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，然后还有你不要再往我家丢死老鼠了，真的很吓人。跟人道个歉，这事儿做的不好，说对不起，我那些行为错了。对不起，不该那样。姑娘，没事。你是舍不得走啊，还是？其实我是觉得，所有问题，其实我也很能理解他。
我觉得一切的事情都是他处理的不好。哎。说完了这些，小叶便转身离开了舞台。而小云在小叶走了之后，又对小磊深情告白了一番，称他会为了小磊改脾气，做一个贤良淑德的好儿媳啥的。而咱们的渣男小磊却不愿意了，说自己是个讲原则的人，即便现在小叶抛弃了他，看不到他的真情，他也不会背叛小叶，他此生只爱小叶一人。小云，你想都不要想。然后说完了这些，小磊就撒腿跑了，只留小云一个人在台上。别那么大度啊，也不用祝他幸福什么的，自己幸福就好了啊。说，我放弃了啊！我放弃。用放弃这词儿多不好啊！积极一点的词儿，我不要了。还有更好的，来再说一遍。我不要了，还有更好的。这最后的结局极度舒适啊！其实整个故事看下来，真是不太理解这俩妹子，明明都长得貌美如花，可偏偏眼光不太行，同时看上了这么个渣男，还因为这个渣男撕了这么久，也真是绝绝子。